哎呀，你没事还能点着火吗？我看到这样马上就停火了。你熄的火呀？哦，那你没开的试试能出来吗？还？我也不知道哎，哎呀，这发动机不知道进水了吗？你这样，你上去来，你上去点着火试试，还能往外开吗？还能走得动吗？行。就怕是淤泥呀，这里面要淤泥的话就完蛋了。来，你往前走或者往后倒试试，能出来吗？你再往后倒，再往那边走。不行呀，师傅，我怎么感觉它往下陷呀？啊？那怎么办？怎么越陷越深了？这怎么？哎呀，我不敢。师傅，你快进来，你弄吧。我怎么进去？这么深？哎呀，那你得想办法，我不能撂这儿呀。哎呀，你万一再下去了怎么整啊？你这样吧，你在这等着，我去找个车帮忙。那你快点儿，师傅。好，你等着啊！来，你快上车斗里来，上车斗里来，让他进去开。哎，你这胆小啊，慢点啊，别掉水里去了。太吓人了，这，快拉我一把。哎呀，好了，你进去。他能开出来吧？我教他，试试吧，只能试试了。你坐好哈，我给你拉出去。好。啊，你旋转到右边去，把那个链子陷得深的先支撑起来，然后利用单边行走往外开试试，来，快点。哎，不知道能不能开得出来，但愿不是淤泥就没问题啊。哎，能动。好了，上来了，没问题了，这就，哎呀，这就好了。